他有横空出世这一支新商品，叫做什么？紫檀鱼复活盐，它也号称叫二代白藜芦醇。为什么它叫二代白藜芦醇？因为它们的分子结构是很雷同，它是从一种紫檀木中国高级的药材里面所萃取出来的。那它的分子结构是在第三节和第五节多了甲基化作用，它多了 H3CO 跟 CH3O， 导致它可以有效穿透脑血屏障 80%。白藜芦醇穿透脑血屏障大概 20%， 请问你一样在吃好东西要 80% 还 20%？ 当然是要 80%。 那也因为它的亲脂性，所以它在血浆浓度是白藜芦醇的36倍啊！要不要再给这个商品的掌声？那我们里面除了这个紫檀以外，我们还添加刚才讲的 1200IU 的 SOD 高抗氧化剂，还添加β13 跟β16 葡聚糖，可以提高抗发炎和免疫系统。那里面还有添加有机虾青素，虾青素对眼睛非常的好，所以当你年过45感觉快要老花了，看不清快不老白油有没有，你都可以大量的补充。那我们主要有四大成分，它额外还添加十多种的这个全能水果。什么叫做全能水果？就是体积小，体积大，体积小，但是功能大。比如说葡萄啊、蓝莓啊、巴西紫莓啊、红石榴啊、芦荟啊、儿茶素啊，里面还有枸杞。重点它有这个透明质酸，大家知道什么叫透明质酸吗？哦，对，就是玻尿酸。那每个人哈、都需要玻尿酸，尤其人老化了，你的关节退化都需要补充这个玻尿酸，还有你的皮肤的底层有这个玻尿酸，才可以维持你乖乖的皮肤，这样了解吗？啊、你知道外面医美一针哦，15U 就是大概15cc 就要18000。18000，医美打一针就要18000，你这样吃就可以从体内补充，要不要大量吸收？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高抗氧化、抗发炎的全能水果包，这样了解吗？我们一样吃这个异象云化全氟凝胶吸收，含在口腔可以高达 95% 的吸收度，三秒进入血液细胞，吸收度只次于静脉注射，掉点滴才会100%吸收啦，所以它是非常高吸收度的一个商品齁，所以。